上完一周忙碌的班，总是想跟姐妹们来上一杯，开心地聊聊八卦。这时候搭配清爽香甜的美酒最适合了。拥有2000年历史的山之兽推出金色恋人水果酒，酸甜口味道超适合不爱苦涩的女孩们，而且还有美颜效果。金色恋人水果酒包含两款不同酒款，柠檬酒跟芒果美酒，以烧灼为基底，酒粕中富含抗氧化物质，能抑制黑色素生成，有效抗老化。 Crazy Lemon 柠檬酒以200克梅尔柠檬720毫升酿制而成，在2018美酒全国大会中荣获第一名，可以轻松品味到柔和柑橘香气，满满维生素 C， 甘蔗汁也无负担。富乳芒果美酒则使用了有芒果之王美誉的阿方素芒果，搭配拥有17种氨基酸的百香果酿制，能品尝到梅子香气和满满果肉，最强搭配绝对会让女孩们爱上。